嗨，大家好，我是苏苏，今天我们来看奇幻电影《神秘太空人》。对于斯奈一家来说，新降生的男孩小帕非常与众不同。这个孩子不仅飞出了妈妈的肚子，还不明原因的臭屁不断。起初，小帕的父亲想了很多办法转移儿子放屁带来的危害，但进行了多次尝试依然身受重伤后，彻底放弃的老父亲便离开了这个让他受伤的家庭。由于失去了丈夫，小帕的母亲也开始酗酒消沉。在并不温暖的环境中长大后，到了入学年龄的小帕被母亲送进了学校。虽然小帕因为无法控制自己放屁，再次成为了全班同学讨厌的对象，但让他意外的是，班里的艾伦却与他一见如故，并成为了他人生中唯一的朋友。只是某次，校方邀请了著名的男高音歌唱家约翰爵士来校表演，而在严肃庄重的环境下，无法自控的小帕又因放屁成为了全校师生的笑柄。除此之外，学校里的小胖子达蒙一直带头欺负小帕，导致原本就被孤立的小帕更加悲催。为了让小帕少放屁，他的母亲为他搭配了难以下咽的食谱，而这样的生活也让小帕深感痛苦。幸好某天，他在电视里看到了有关宇航员的宣传，这立刻让年幼的小帕看到了生命的曙光，那就是成为一名宇航员。深受启发的小帕随即找到了艾伦，并希望艾伦能帮他实现梦想。而身为天才的艾伦当即开始了自己的研究，并为小帕设计出了一款可以储存臭屁的霹雳库。利用这个装置，小帕不再惧怕放屁，他将所有臭屁储存在艾伦设计的容器内，并将这种气体转化成了可以再利用的燃料。艾伦的设计显然十分有效，小帕也觉得自己的人生焕然一新。但欺负他的达蒙却没有打算放过他，并和全校同学一起拆毁了他的霹雳库。而被当众羞辱过后，小帕对学校彻底产生了恐惧，他拒绝了艾伦的帮助，然后和母亲再次去看了医生。通过医院的系统检查，医生发现小帕竟然拥有两个胃，可这个没什么用的天赋却让原本消沉的小帕重新看到了希望。之后四下闲逛的小帕无意间来到了约翰爵士的公寓，而喜欢歌剧的他不仅驻足倾听，并无法自控地放出了一个可怕的高音屁。对于无法唱出高音的约翰来说，这个屁的声音显然能够帮他突破自我，但听到他呼唤的小帕却因为害怕跑回了家。在将自己有两个胃的事情告诉了艾伦后，得到启发的艾伦便想到了新的设计方案。而利用这个设计方案，艾伦很快做出了一款全新的飞行器。带着新设计的飞行器，两人参加了一年一度的无动力飞行大赛。而在小帕臭屁的帮助下，获得动能的飞行器竟然稳稳地飞了起来。虽然过程中飞行器出现了意外，但艾伦还是成功修复了故障，并以此获得了冠军。得到冠军的喜悦让小帕重塑了自信，他随即找到了达蒙等人，并在他们面前狠狠地放了一个臭屁。突然改变的小帕让达蒙开始恐惧，而被一路追逐的他很快吓得跌坐在地，并被小帕用臭屁狠狠地崩了一下。可本想和艾伦分享喜悦的小帕却发现艾伦竟然被一群神秘人带走，于是他赶忙去询问艾伦的去向。而在艾伦父亲的口中，小帕得知艾伦已经准备前往另一个国家开始新的人生，这让小帕再次被孤独笼罩。可当他失落地回到家中后，身为世界第二男高音的约翰却登门拜访，并表示要带着他开始世界巡演。想要找回好友的小帕则立刻答应了约翰的请求。而利用小帕放出的高音屁，约翰很快成为了世界第一男高音。可被超越的普拉西多却对此颇感不服，于是为了弄清约翰超越自己的秘密，普拉西多专程跑到约翰的别墅调查此事。而在听到了屋内发出的高音后，他终于寻声找到了正在被迫练习的小帕，并得知小帕才是约翰的秘密法宝。于是普拉西多当即在小帕的布丁里下了药。而在当晚的演出中，腹痛难忍的小帕最终搞砸了约翰最后的高音。眼看观众都因突然响起的屁声陷入迷茫，等待多时的普拉西多便跑上舞台揭穿了约翰的骗局。但由于他太过幸灾乐祸，竟然没看到被小帕震松的聚光灯，他也随即死在了聚光灯之下。种种巧合让被推到台前的小帕成为了罪魁祸首。可在被关押之前，小帕却通过电视向艾伦表达了思念之情。
而正在进行秘密工作的艾伦看到后，立刻便派人前去搭救小帕。在法庭审理该案时，所有讨厌小帕的人都以证人的身份提交了证词，而那些不利于小帕的证言最终也被黑心律师添油加醋地表述给了陪审团。公正的冶金学家本想陈述聚光灯螺丝老化的问题，但律师却故意混淆视听，导致法官偏听偏信，无辜的小帕也最终被宣判有罪。但就在法院对他执行枪决时，一辆神秘的汽车突然挡在了小帕身前，车上的神秘人拿出了相关文件并亮明了身份，于是人被蒙在鼓里的小帕就这样被美国的探员带走。在途中，小帕得知美国的伊卡鲁斯空间站遇到了科学家们都无法解决的问题，而为了拯救失联的空间站，美国军方决定向天赋异禀的小帕求助。得知自己有希望成为一名宇航员后，单纯的小帕当即接受了美军的求助。而更让他意外的是，负责此事的研究小组竟然是由失联已久的艾伦带领。原来美军一直在世界各地招募天赋异禀的天才少年，而艾伦显然就是其中的佼佼者，因此在得知小帕的天赋之后，美军在艾伦的建议下将小帕引渡。小帕则很快发现艾伦的研究小组里都是天才儿童，而他的思路便是利用小帕体内的气体作为救援火箭的推进燃料，然后将小帕送进太空站。在小帕的心里，成为宇航员一直是他心中最期待的事情，因此在得知自己有机会拯救其他宇航员后，小帕立刻答应了艾伦的请求。实验起初十分顺利，小帕也成功完成了各种测试，并登上了他期待已久的霹雳酷三代火箭。但在火箭即将发射前，控制中心的技术员却发现即将发射的火箭可能会因为一系列的连锁反应发生爆炸。在得知此事后，小帕申请了一次全球直播，并向所有人说出了自己一直以来的心里话。在他看来，他只是想让大家都开心起来，而得知自己的天赋能够帮助别人后，他义无反顾地做出了照常发射的选择。最终，在大家紧张的心情中，有小帕臭屁功能的引擎被成功点燃，他也很快在万众瞩目之中飞上了天际。可正如科学家们预料的那样，火箭很快失去了联系，似乎小帕的生命也因系统的紊乱危在旦夕。但在听到通讯中响起的高音屁后，屏气凝神的艾伦立刻推断出小帕安然无恙。而在众人的欢呼声中，勇敢的小帕也终于成功到达了空间站，并将被困的宇航员救回了地球。回到地球的小帕很快成为了大家眼中的英雄，而那些当初讨厌他的人也一改之前的态度，对小帕充满了尊敬和崇拜。虽然经历了种种坎坷，但坚持梦想的小帕最终还是通过自己的真诚和努力，成为了大家心目中最厉害的宇航员。好了，今天的解说就到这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请别忘了点赞评论，我们明天再见。